4月17日，贾乃亮在微博发了一条照片，助手说：“我还不信，原来我拍照这么做作。”图中的甜心爸爸走在一条雨后出行的街上，身后是古朴典雅的教堂，落叶纷纷掉在地上，诗意满满。贾乃亮戴着墨镜，身穿黑色 T 恤和墨绿色裤子，一脸凹造型的傲娇表情。有网友打趣道：“一个字，骚！你不拍照也作，哈哈。”也有网友顺着图片的意境表白：“希望你从阴雨走到艳阳，路过泥泞，路过风，一路走来，有人能懂得你的认真，欣赏你的认真，保护你的单纯，看穿你并拥抱你。”